所以另外一点我觉得蛮好的，它蛮弹性的哈、哦，很弹性，很弹性的，就是我在某个时间之内我要投多少钱，就很容易控制嘛。没错，其实我这样听起来真的很棒，在实体广告每次投一个广告进去，心惊胆跳，到底有多少回收率、啊？而且很多企业主他们都觉得广告是一定要打，一定要看的，可是效益到底该怎么评估？特别是实体的广告，我认识很多。因为我担任过很多公司不同的一些企业顾问，甚至是他们的品牌总监，然后我也在一些政府单位、一个机构任职，然后担任他们的整个市场营运的一些规划师啊，甚至是顾问的角色。我必须要谈的哈，下关键字是一门大学问吧？没错，我知道这也是你赚钱的 know how， 对不对？不过也不能说把 know how 都不讲嘛，我们要来跟我们在我们现场看过的节目的人，让他们知道。要下关键字广告，可不可以分享三个两位？好，我记得弄好吧？怎么样下关键字 ？OK， 其实下关键字广告啊，因为关键字关键字各种，你无论你的事业是什么，你的 business 是什么，你的相关的关键字都很多嘛。例如，你今天是卖衣服，那衣服的关键字可能就多了，可能有品牌名称，对不对？不，举例说，先讲跟衣服跟产品有关吧。对，好。你刚讲说我们今天是卖衣服嘛、衣服有很多衣服啊，那衣服通常也叫成衣，对不对？就成衣是不是关键字？成衣也是一个关键字，但是今天假如你是消费者，你要买衣服，你会上网搜寻成衣吗？那对，很照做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跟我讲，所以衣服是关键字，衣服有关的字还有哪些？但是通常买衣服搜寻关键字不会直接搜寻衣服两个字，还是为什么？博士，你觉得为什么？有男生，有女生，有老的，有少的。博士的经验太丰富了，所以他切入，我要逼他，跟衣服有关的，比如说，洋装、西装，没错，还有分类嘛。这又回到传统的行销概念，分类的。对，因为衣服是很笼统的，没错。但衣服里面分很多的，很多不同的类别，婴儿服装，对，孕妇。对不对？你会告诉我们的。如果我今天是属于衣服产业，我们现在假设我是衣服产业的，我在讲阶级点，我是卖熟女装好了。我今天是卖熟女装的一个服装的老板，我应该怎么下关键字？对，你看熟女装这个就是一个很经典的关键字啊，光是熟女装，因为熟女装会有人搜寻。啊，对，熟女装。对，因为你搜寻衣服的人。肯定没有搜寻熟女装的人来，为什么？要干嘛？我搜寻衣服，我要的可能是，我要的是西装，我要的可能是洋装，我要的可能是连身裙，我要的可能是什么各种不同的，可能我要什么？我今天在上网买制服，我可能就搜寻学生制服。对，我绝对不会直接搜寻衣服两个字。我请教你，假如我是那种服饰业的老板，我离老板请教说，我怎么下关键字？我是熟女装啊。那跟熟女装有关的字还有哪些？很多，像是什么？但是熟女装，我刚刚讲熟女装是一个关键字。对。然后熟女装，你买衣服会不会常常，无论你在网上买或者是实体，你会不会搜寻地区？地区也会加上去。我今天在，我们现在人在新店。我现在说，我们搜寻新店熟女装。新店熟女装。对。然后还有呢？还有什么关键字？很多人会搜寻，例如像是什么买东西最在意什么？价钱对，所以便宜对便宜熟女装吧，所以对这一块钱，熟女装便宜或者优惠算不算？甚至是优惠也算啊，优惠甚至是打折也是有关键。哦，对，打折哈，听到没有？注意听哈，像丁伟在讲出他赚钱的头哈。对，没错，所以。为什么我们有些人刊登广告，跟像我们比较专业的人有十几年经验的刊登广告，效益是天差地别，哦，差远了。对，因为你的光是关键字筛选不够精准，选的不够好的话，你的广告刊登出去，你的不是你的目标客户嘛？很多人不是你的目标客户，或者是刊登出去之后，你的关键字锁定的不正确，所以当然对你的事业效益怎么样就比较小了。OK， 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这个也是行销的核心的价值。你该如何去透过这些参与、这些变数的筛选，去筛选出精准的目标客户，然后筛选出跟你事业最相关、最有可能购买、最有可能这些顾客会搜寻 search 的一些 keyword， 这个是其实是你在行销，特别是 internet marketing 网络营销当中非常非常关键的功课。很棒，你刚才学到了 know how。
我各位贪心点，我再问一下，如果是牛排店，牛排店好不好？对，我现在学会了啊，看对不对？我牛排都要开在新店，所以新店牛排。对，我后面可以加烧烤，可以。因为烧烤其实牛排也，烧烤当中也包含牛排嘛，甚至是还有什么西餐厅，对，西餐厅，西餐厅，西餐厅，对。然后牛排还有分很多种类，还有牛排是廉价牛排，对，廉价牛排，还有什么炭烤牛排，我五星级牛排行不行？当然可以啊，五星级当然可以啊，甚至是牛排餐厅。牛排餐店，牛排餐厅，对不对？这也是一个关键。而且通常我们在讲这些关键词搜寻的时候啊，我们比较有经验的人，我们都知道，在我们的关键词跟地区关键词中间，我们不会直接把新店牛排餐厅连在一起，我们会新店然后空一格，然后打牛排餐厅，因为这样子搜寻到的结果是新店牛排餐厅会被搜寻到，然后牛排餐厅也会被搜寻到，是对，所以它是可以让你比较广义的去搜寻到真正比较有效的关键，我们不会把它直接连起来，因为直接连起来会变成一个关键词，是是。然后你新店跟牛排餐厅中间空一格的话，会变成两个关键词相连的，所以关键词所以要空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你弄好面板这样，这我发现了，你不要把那字全部连在一起，中间要空格，对，对，空格打一点进去不 OK， 对不对？不 OK， 要空。空格，空白键，对，对，空白键。所以你的关键字，可以很多，对不对？可以很多，但是多也不能多嘛。我们也不去告诉他，我一次跑他500个嘛，我也很累，对不对？没错。所以，请问一下林伟，通常一个企业或一个厂商，他下关键字通常几组比较是合适的？通常我们跟厂商讲啊，如果你今天要下关键字。你要找出最热门、最多人搜寻，就是你的这个 business 或你要行销的 product 里面最热门的关键词，前100或前，然后厂商说，哇，前50、前100，我光列出10个就很累，对啊，怎么能列得出来 ？OK， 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利用一些网络上的功能。哦，来说一下，我是正想听就这一段，最重要的是。我们来听听这一段。其实，在 Google 里面，你在 Google 里面打 Google 搜寻趋势。搜寻，搜寻，对 ，Google 搜寻趋势，你打到关键字 ，Google 搜寻趋势，你找到一个网站，它专门就是在干嘛？它是 Google 的网站，它专门就是可以让你在里面输入你要的 keyword， 它可以查出跟你这个 keyword 里面相关的 business 所有的关键字搜寻的热门的排名。OK， 你可以查出前100、前500，甚至雅虎也有这种工具。哦，所以雅虎也有。雅虎也有，雅虎的工具叫做雅虎关键字搜寻建议工具。再说一遍，雅虎关键字搜寻建议工具。建议工具，对，应该打雅虎关键字搜寻工具，应该也找得到，应该也找得到。对，它里面也可以让你，为什么 Google 跟雅虎都有？因为 Google 跟雅虎是不同的搜寻机关，也是不同的公司嘛，对不对？如果他们两个同一间公司，我想就竞争了，对，拿他们最大的竞争对手。OK， 所以他们有各自不同的搜寻引擎，然后别人在里面搜寻的关键字的排名，雅虎的在雅虎里面搜寻的就会在雅虎里面查，那在 Google 里面搜寻的就在 Google 的搜寻趋势里面就可以查到，因为它是自己公司的工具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对，讲得太好了。哎呦，要说让我收获最多，哎，我最后我贪心点再问一个问题好吗？啊，如果这两个很大的广告公司投放啊，投放在哪个比较好？那跟我的产业有关嘛？是不是你也可以从这给我们的建议吧？这两大 Google 跟那个雅虎啊，哪一个是我们在选择的时候，有什么依据标准啊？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你要想看看你的目标客户是哪一个地区。例如说，哎，我今天要做台湾的市场，那台湾目前使用 Google 跟雅虎搜寻的一个比例啊，大约是 Google 6，雅虎4，或者是6:4。Google 6，雅虎4，6:4。所以，我今天如果我想看看，哎，我是要在台湾做行销，台湾做网络行销，那我要让台湾的更多客户看到这样子的我的广告，那以台湾这个 percentage。6:4来讲的话，那我当然可能会选 Google。所以我的预算在买的时候也好像可以用这个比例，对，我有10万留在这儿，4万留在那。对，当然也可以。但是如果更有效的就是说，因为我们应该把大部分的广告预算都投入在什么，就是最有效的，对，最有效的，或者是可以接触到你最多的目标客群的这个平台当中去跟他合作。
对，当然一个搜寻型的一个使用的习惯就会牵扯到，哎，你的广告会不会让更多的目标客户看到，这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像我自己啊，我自己在用关键字广告的时候，大部分都是用 Google。台湾市场来说，是，当然大陆市场的话，你用 Google 也没用，没用 Google 被封锁，进不去。你在大陆，你可能要用什么百度，对，百度的广告，okay, 或者是用，欸，他们有 QQ、有微信、有微博这些工具 okay, 你要用当地他们在用的这些平台可以刊登的广告，或相关的平台使用的关键字的，这样子才精准。Okay, 所以是等于是因地制宜，就是你要选不同的目标客群在的地区，然后去投入相关他们习惯的使用的工具或平台，这样子才 make sense。跟他在我们收益很多了哈。下回再找另外一个有趣题目跟他好吧，没问题。我相信大家应该看了我跟博士今天分享的这个 video 当中的一些内容，应该会对你有一些启发，或者是如果你有更多好的一些建议啊，或者是想法，都欢迎你在 video 的下方留言，留下你的任何的心得、想法、建议。OK， 当你留了这些内容之后，我博士都会亲自看过，并且亲自去回复你的一些留言内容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你留的这些内容啊，都对我跟博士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参考依据，因为这些都是一些很好的 feedback， 这是非常重要的。Okay. 最后讲一句。我每个礼拜啊，林伟跟李永田博士都会录制最新的、最时尚的东西告诉各位啊。各位不只是看了这一段，我们在未来的时间里面，陆陆续几乎没错，每天都会出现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没错。所以不要忘了，请他们看我们这段以外，请加入我们的网站的会员，大家记得进入我跟博士最新成立的一个网站，叫做 O2O。趋势行销培训网 ，OK， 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一个新的网站，里面啊成为我们的 member， 加入我们的会员，然后也可以看到最新的一些 video， 甚至我跟博士自己的网站平台，还有我们成立的一些博客上面都有很多我们最近的一些演讲啊，或者是课程，甚至博士的新书，不但是不要忘了，还有很多好看的，还有很多好看，对，但是在这不方便跟你讲，对，做一点，赶快加入，保留一些小秘密，对，然后你去进入我们网站加入会员之后，你才可以得到这些什么小确幸，现在大家都在讲小确幸，是，这是很重要的。OK， 好，那我们这一段就录到这边，我们之后的 video 当中，我跟林永田博士会再跟大家分享更多。最新的网络营销，或者是电子商务，甚至实体行销，或者是一些好的一些 strategy， 一些行销策略，跟你分享，然后帮助你倍增事业绩效，帮助你事业更成功。OK， 那我们下一则影片再见。好，大家拜拜，拜拜，下回见。